飞机停飞了，就只能自己坐大巴车或者自己开车过去了。你的房产证办了下来，房产证没有问题，只是说慢一点了，没有问题。阿兰在照顾他妈妈，跟他妹妹一起在他自己房间照顾他妈妈，做饭给他妈妈吃。妈妈身体不舒服，也不是身体不舒服，说家里出了点事情嘛，然后他妈妈就来城里来一下嘛。来城里来的话，他妈妈来城里来，他自己就过去照顾一下，过去做个饭给他妈妈吃什么的嘛，跟他妈妈聊天什么的，陪他妈妈嘛。国际老挝大变种，找个女人做套房子和国内相比代价不低啊。我是开着空调的，现在是开着空调，我穿着外套的。空调温度调高一点，本来就没歪呀，是灯光的问题，本来就没歪。服务厅办主任阿胜，好，以后我是老挝扶贫代表人了以后。是老挝妹子怎么样呢？不知道吧，我也没办法评价他们老挝妹子怎么样呢。有哪里每个人的性格都不一样呢？40岁能找不？40岁5、60都可以找啊。之前这边修铁路的时候，60多岁的铁路工人都可以找个18岁的老挝媳妇。有阵风我自卑，可看见不对，山路不够完整。恰逢你消失人海，而我你让他来老挝给他扶贫了。我们无眠在飞。夜深漫人，我的心少年。老挝冷吗？偶尔会冷，晚上可能会有点冷吧。会的。还没搬家。如果没遇解放，不会留我浪跟随，化作满天云，留下伤心的泪。如果我没遇见你，不会抵岸守卫，只身不由人。好，最近就是身体不怎么好，应该是又感染了甲流了。现在等过段时间，等这段时间先把身体主要任务先把身体给调整好，先把身体状态给调整好先吧。阿胜谈过中国妹子吗？不知道呀。不知道算不算谈过。
也谈过吧，我读初一初二我就也谈女朋友了，但那谈都是小孩过家家一样的谈。确定是甲流啊，跟甲流的症状一样吧，因为我在手机上面查了甲流的症状，跟甲流的症状是一样嘛。现在是已经到了连续咳嗽的阶段了嘛，这3、4天已经一直在咳嗽。一见到的感觉，我现在拍的视频可能也就是混点广告费的，现在，不然我现在其实也根本不知道现在要拍点什么好。现在是有广告，先把广告费给混到手再说了。爱就不该成为我们的拖累，变得那位代替了我的。生病好久了，建议查一下肺，到时候去做一个全面一点的身体检查吧。因为你没文化、没学历、没技术，只能短视频风口。对啊，只能抓风口嘛，抓个风口2、3年就可以赚到一辈子生活用的钱了。这个房子弄的是我现在在拍视频弄的这个房子吗？这个房子目前也花了20多万了吧，目前也花了17万的地，5万，花了22万、23万了吧，我估计全部弄好要25万，估计。旁人最羡慕的一对，可我就是咽不下这心里百般滋味，爱就不该成为我们的负累，变得那位代替了我的座位，他的手捧着玫瑰，承诺余生都奉陪，而我始终学不会，已被风吹散这眼泪，任失去的心我说了不是没有谁嫉妒谁，我说的也是事实嘛，你说的是事实，没有谁说你说的不是事实。往后的事放弃。